看来我必须得和严君怀把话说清楚。青青，快尝尝朕的手艺。 味道不错，这个真的是你亲手做的。陛下大清早就起来熬粥了，真的。你若喜欢，朕便天天给你做。严君怀。 这样让我如何跟你开口？可如果这心腹迟早都会消散，我要让你讨厌我，忘了我。他这是怎么了？这样我才能消失在你的世界，不留痕迹。司长，最近太后紧盯密行司，我们该如何是好？一切如常。 还有，征北军最近调度频繁，如果他要围攻京城，我们又该怎么办？萧锦生早就惹得全军不满，军心涣散，征北军不敢轻举妄动。明白。对了，还有一事，乔姑娘又去千色楼喝酒了。你说什么？ 从现在开始，我不想这千色楼再开着。是，公子。 放了吧，朕亲自来。你醒了。你想吃点什么？朕吩咐御膳房去给你做。严君怀，你不生气吗？ 朕为何要生气？
是我去找顾玉阳喝酒的。我厌倦了宫里的生活，我受够了，我讨厌这里。朕答应你，等大宁安定下来，朕便陪着你过你想要的生活。燕君怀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我不是这个世界的人。你在胡说什么？我没有胡说，在我的世界里，有高楼大厦，有汽车飞机，有数不清的高科技。我饿了就可以点外卖，我无聊了就可以打游戏，想干嘛就干嘛，不像这里，刀光剑影，勾心斗角，尔虞我诈，还有每时每刻担心自己的安危。我受够了，我不喜欢这里，我讨厌这里，我要离开这个世界，我要离开你。就是你让他来杀我的。你是谁？尸斑浅淡且不固定，皮肤皱搓还伴有鸡皮状，此因应该是溺亡。乔相惠及季仪，你作为他的女儿，为何会懂得医术？心跳这么快，看上我了？告诉你个秘密，其实我也是穿越者。风闻青丝烟雨纷扰，谁人在笑？只恨相逢未曾到。我不理解你说的话，但是我相信你。再弹一曲相思调，留恋人总是要分开的，但我会珍惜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刻。这段珍贵的回忆，我会永远记得。祭天大典都已经准备好了吗？依娘娘的吩咐，都安排妥当了。本宫就要做这千秋万代第一人。按我的吩咐去做吧。是，少主。燕君怀，是时候做个了断。今日是奉上天的良辰，臣有要事启奏。何大人，有何事非要今日启奏？承蒙上天降下恩德，我大宁本该风调雨顺，可去年灾祸连连，恶殍遍地，一定是陛下昏庸无道，屠戮忠良，这才惹得神明愤怒，降下神法。如此下去，我大宁危矣。何大人，你这是何意？臣请其上天罢黜暴君，推举新皇。臣附议罢黜暴君，
推举新皇。你们真是无君无父，弃国弃家的小人。我大宁皇帝九五之尊，岂能随意罢免？张大人可忘了，暴君杀害乔相，屠戮忠良，你为暴君辩言，这是为虎作伥。你，何大人别忘了，陛下并无子嗣，谁能承其皇位？徐大人，我大宁是多亏了谁才得以延续国祚？若不是太后，我大宁早就亡于暴君之手。太后节俭爱民，仁厚礼贤，臣恳请太后做我大宁新皇。恳请太后做我大宁新皇。看来这一切都是萧太后的阴谋。节俭爱民，仁厚礼贤，真是笑话。燕君怀，你想做什么？永宁九年，太后入主慈宁宫，将赈灾银两用于大肆修缮宫殿，致南方饥民饿死数万人。经由此手的，正是何大人。你胡说什么？永宁十五年，国库空虚，群臣上下节衣缩食之际，太后却依旧锦衣玉食，奢靡无度。光你一日花费的银两，便能救数千灾民于水火。赵大人，此事你应该知晓。永宁十九年，太后开始让萧家掌权，萧家仗着太后撑腰，强行霸占百姓土地，致数千百姓流离失所。徐大人，你的女儿就是死在萧家人手中，你这样做对得起她吗？给我住口！永宁二十三年，大鱼压境，边境吃紧，你派萧锦生这个废物为征北大将军，致征北军大败。永宁二十五年，天降大旱，灾民遍野，你却在自己的生辰上大开筵席。永宁二十六年，祭天大典，万民之愿，你却总想着谋权篡位，全然不顾我大宁江山社稷。你说的这些可有证据？你可别忘了沈玉钦。你来了，沈玉钦。沈玉钦的真实身份就是严君怀。你就是沈玉钦？你当太后的这十一年所犯的罪行，桩桩件件都在朕的手里。你说的这些都不是本宫做的，你是在诬陷本宫。别忘了，乔相是死在你的手中。是啊，暴君杀了乔相，众人皆知，他所说的都是假的，老臣可以作证。陛下所言是真的？乔相没死啊！乔相还活着。太后，你还有何话要说？你，由此可见，乱大宁乱国的不是朕，而是太后。来人，将太后拿下，将这帮罪臣就地正法。我看谁敢！燕君怀，你以为你赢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本宫想做的事，没有谁能拦得住。本宫还是最后的赢家，大不了我亲手弑君，照样做得了这个皇帝。你做得到吗？给我上！你别动！这不可能啊！我一直关注着密行司的动向，这么多人潜入宫中，本宫怎么可能不知道？很简单，就在早上，朕就已经把所有密行司的精锐部队全部调入皇宫之中。你不能杀本宫，一旦杀了本宫，征北军立马攻城。
萧锦生的人头早就已经挂在城门之上了。太后，这一切都是你做的，严俊怀，你放开我，本宫自己会走。真凶就是你，顾余阳。青青，你是如何发现我的？早在萧家之时，我便发现萧大人对你很是惧怕。还请萧大人节哀顺变。在我搜查房间的时候，你看似当着我的面支开了萧大人。听说你在找前朝遗书，你怎么知道？跟我来。好。实则是安排萧大人去刺杀我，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一出门便遇到刺客。你灭了萧家门楣，一是为了杀人灭口，二是为了掩盖火药的真正目的，那便是祭天大典。你趁着礼部休憩广场的时候，将火药埋在了底下，祭台连着引线，一旦点燃祭台，就会引爆火药，在场所有的人都会灰飞烟灭。你的真实身份到底是谁？我的真实身份不过是大余皇室的一颗弃子吧。我从小流落大宁，幸得乔相收养。我和乔相待你皆不薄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两国本就是世仇，你杀我，我杀你，需要理由吗？一国之君竟然说出这样的话，严君怀，你太天真了。这本就是弱肉强食的世界，弱者根本不配得到尊重。给我磕一个好吗？干什么？一切都结束了。你疯了，这样你也会死的。我本就没想活着出去。Ugh!
小姐。哥哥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不要为我伤心。因为战争，我流离失所，家破人亡。若有来世，我希望生在一个没有战争的地方，大概多好。哥哥，哥哥，哥哥。君怀，若再相逢，我一定还会为你心痛。听说某人协助警方破了一场大案，好厉害啊！你这个打工人今天怎么有空来找我了？打工人也要放假嘛，今天可是花灯节。不知不觉，已经过去一年了。是啊，不知道公子现在过得怎么样。可真热闹，今晚的花灯真漂亮啊，远不及那晚。公子，是我想起乔姑娘了。严君怀，乔青青，青丝烟雨纷扰，谁人在笑？只恨相逢未曾早，尘容眼泪已好。与君再弹一曲相思调，留恋今日花正好。